那人明明都在灯火阑珊处，你还非要踏破铁鞋无觅一处。踏破铁鞋，现在流行用重庆话念古诗吗？当时可爱人如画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早知世事常如此，李美的所有事，九曲黄河万里沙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垂死病中惊坐起，根本就不喜欢你。风催心火续余欢，这个女孩不简单。黄昏院落莺声晚，她居然那么勇敢。一春心绪已阑干，我们不穿花衬衫。咸阳古道阴沉绝，我不该越校逃学。叶良西馆留僧话，等我高中走了嘛。豫章天南阁老妻，要不今天跑楼梯？月华西下路华宁，谁先跑完谁先赢。戏月功名高似狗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遥行道德终无敌， 17岁了还顽皮，不是钟情深会好。新鲜猪肝，新鲜草。乾坤自与我知音，狗狗一定很开心。将知最后岂堪夸？我靠自己的努力啊！早时留僧听远泉，有天分的好演员。宫满自然居物外，流星洒扫装潢啊。朝朝暮暮遥相望。死猪不怕开水烫。老夫留至何有往？但是我要当队长。竹似虚空最自飘，马田喜欢大理教。蓬门今始为君开，你还不是个备胎？山重水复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莫愁前路无知己。天下哪个不识君？